啊，我操，信号又没了。你们觉得这个穿越机如果飞到这个烟花里面航拍一下什么样的效果？我们得找一个安全的地方起飞吧。我们先上去看一下吧。踩个点，房顶上看一下，看信号弹放起来我们就可以准备一下了，知道不？信号弹放起来我就拍个电影。等我看一下这个信号60。再看一下我们的信号有点低，我没信号了，好，赶紧上锁吧。啊，是因为你在我旁边吧？我看着它掉湖里去了，我操！咱们今天飞机炸得干干净净，就剩一台了，全没了，最后的希望了，起飞！这架飞机本来就应该停到湖底。不要停。当我们看到最终的画面的时候，感觉这一天所有的努力都没有白费。哦，在空中，我操，有的，可以，我操，绝了！